欢迎来到八卦娱乐圈，周深献唱真相片尾主题曲《只为真相》，强混真音上高音，听着真的太爽了。周深独特的声线把歌词里检查技术人员坚守正义的决心诠释得淋漓尽致，光听歌啊就有种泪目的感觉，忍不住对他们肃然起敬。从 MV 来看，这部剧真的值得加入待看 list。看到有人吐槽歌词说很幼稚，小学生文笔什么的，我作为一个对歌词极其挑剔的人，这一次却完全没有这个感觉。去年爱奇艺迷雾剧场出品了一部高分刑侦的网剧《沉默的真相》，某瓣评分 9.1， 只要看过它就会明白，这歌词绝对不是什么幼稚的正义宣言，而是检察官的真实写照。他们本就是在和平年代，在我们看不到的角落点燃自己，照亮无尽长夜的人。他的人生从一片光明到油尽灯枯，全都是为了一件事，查案。案子他查了7年，耗尽全力，包括自己的生命，只为还世间一个正义，还司法一个尊严。真相里面的检察官可能没有这么惨吧，我看电视剧的光线还挺明亮的，但他们都是照亮黑暗的存在。歌词写的并无任何夸张，直白的语言反而可以说是对应着他们对心中那份信仰的简单纯粹的坚持。说回歌曲，周深对歌曲的多层次演绎诠释出了黑暗和光明对立的存在感。周深以爆发力极强的高音带来划破黑暗的力量，准确传递出歌曲主旨，在黑暗里形成到火焰，倔强的对抗，侵蚀白昼的梦魇，就算是一颗微小的光点，燃到最后只为真相。小编认为，可以相信周深的 OST 在黑暗里燃成一道火焰，就算是一颗微小的光点，燃到最后只为真相。深深子唱歌真的很棒呢，完全不用质疑歌唱的实力。MV 中周深身着黑衣与白衣，表现出黑暗与光明的对立冲突，唱出冲破迷雾寻找真相的信念。身为光明就义无反顾的耀眼，在黑暗里站成一道闪电，照亮每一次未知的冒险。听着歌，感受检查技术人员对正义的维护，对真相的渴求，阔裤子的心情也不自觉地燃起来了。在这首歌的录制过程中，为了完美的呈现效果，周深注重每一个细节，反复沟通，在音乐上真正做到了追求极致。周深中高两个音域转换，最终用强有力的爆发力的高音划破黑暗的力量。事实有时可能会被迷雾所掩盖，但真相永远不会缺席。以爱治愈，拨开迷雾，只为真相。周深唱的叙事感好强。这条战线哪有那么多风花雪月、春花秋实，这种看起来比较直白的风格，正说明了反黑反腐战绩残酷的斗争环境，致敬政法战线上的英雄。